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星星。我今天要来玩一下这个韩笑，这是不知道什么游戏了。然后我直接来打一局，不多废话。这里平时玩的时候声音降低。哦，我打死了，我就不要来这里，好可怕。这都是10点东西，好好发育。凭借我的风骚走位，没有东西能伤得了我。懂我意思吗？我的是自驾。哇，我先走了，这打不赢。你这真的是哇！喷死他！哇！我差点就死了。没死，把所有东西都给死了。都发现了，血量越少的时候，攻击力就越高。我觉得好棒棒，这会反弹。哇，我以为是穿墙。我是下路的下边看一下。诶，654，对，加一个生命点，可以。先进入扭转键，我不要这个，这跟我没什么用啊。对我来说真没什么用，因为你知道的，我这种情绪，我刚刚也是这样，好啦，输赢了，刚刚，你还来，我还得是我的领地，我跟你弟没有多想打，说是第一名那些变态的人，我说你是活该，好厉害，打不赢，我先走了。我们要去风骚走位一下了，来，走位，吃药，对，吃药，可以。听说没有多少人敢来这里，因为这里需要你的风骚走位，懂我意思吗？可以。又让我风骚走位了，哇！我在这里打一个风骚，我靠！只是我在这里被打死就尴尬了。不行，不会的。凭借我这帮风骚的走位，射几个就走，帮一下。这有条龙吗？这里是龙吗？没龙啊。然后去隔壁打一下。可以，好爽！再吃多一点，龙骑士，可以，全都是我的啦。10吨点，是要升级了，好，6升级了，那我现在是第1名了。可以，它没了。这个一定要懂他的那个时机。这我是第2名，就一个人打不赢我。你看我多厉害，是不是？屌！子弹变得更大。我要这么练。哦，你不想死？我知道。他不长出来，在这里打架不是好打。我就去上边那里打，上边那里比较好，比较好打吧。有没有人？
第1名，那个第1名根本打不赢我，我是干架王耶，有听说过？这个很屌，一打就赢我吗你？又死了，你看，真的是，一大堆人都想来跟我单挑，结果全都死了。等我一声，嗨，这里有人，有人吗？嗨，你们好，有人吗？算我是去隔壁跟别人打。嗨，我怎么死的？我再看个影片，复活。你看这个影片好不好？看影片才好看嘛，那个。我忘记了那个什么 ABC 了，还是 APC， 还是什么鬼？今天我们这个好，来，当我没说吧，是不是？我们好好打是吧？狙击内容，我们还是去隔壁，那里领一下福利。来啦，哇，别来！我错了，兄弟，真的快死了！我才不要复活啦，浪费时间，懂不懂？啤酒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好，我现在已经有，那个激光剑嘞，那是，哇，你真的是很难欸。我这是有一个风风所谓的，来，我挑战，来了，输赢感，我们按到墙里，我们现在完全 PK， 谁输谁是猪，懂我意思吗？好，我死了，我死了，你还打我，你抢我的人类还打我，我给你一次机会，你抢我能逃吗？啊，你不是很拽？你刚才是不是看我想？你刚才是不是看我想打我？想打我？你死了，兄弟！你跑不掉了，懂吗？又是电磁球，词穷那里。我靠！等一下，可以穿越墙壁。死了，你知道？死了都不知道。你这个人真的是。